你回家时，如果猫咪掰你面磨爪子，千万要小心，它这是把爪子磨锋利，准备刀了你。错，这可是猫咪在关心你。在猫的眼中啊，你只是个体型硕大、对它很好的两脚兽，它根本不知道什么是上班上学，它只知道你每天出门等于9死1生去捕猎。在这里提一句，猫咪没食欲，不爱吃猫粮，快来试试米迪熊这款主粮伴侣，挖一勺拌在猫粮里，挑食怪也选的嘎嘎香。而且你每次都出去那么久，它都快担心死你了，所以每次看到你平安归来，它就会特别的开心。猫咪不会说话，它就跑到猫抓板上去磨爪子，来释放这种激动的心情。谢天谢地，你还活着。这个时候，你要是给它开个罐罐，它会觉得你是个满载而归的英雄，会更加的崇拜你哦。如果这个时候你再给我点个关注，我也会非常崇拜你哦。留言告诉我，你家猫用什么方式迎接你？哥哥姐姐点个关注吧。